原声角色真正的大招音效，这些你一定没听过。妈的，可力炸死你们这群王八蛋！温柔之系神力家大小姐隐藏大招音效就是这样的。这家里没有你的位置了！叫大声点！暴击流浪武士，风源万叶，英姿飒爽的风系少年。还有啥？不要再叫了。致东公子达达利亚回归家乡，说起了家乡话。兄弟们，让我们黑起来好吗？铁与雷电将军正面抗衡，你可听闻过野响的一刀？我是想你表达的狗。然而这些都比不过煮饭婆的经典名言。哈哈，让我试试刀吧，给我倒下！